最近，福建舰又有了一个新动向。这艘目前还在船厂港口中停泊的航母旗舰舰桥开始冒烟，这个意味着什么？经常看我视频的人自然是知道的。这说明福建舰开始启动其自身的主动力系统，准备进行锅炉点火和运转测试了。所以最近网上传出了不少声音，说恐怕这几天福建舰就要出海了。接下来问题来了，主动力系统点火开始进行试车工作，真的是航母即将进行海试马上就可以出海的信号吗？从这几年中国的造船经验上来看，其实并不是。从点火测试到正式出海，这段时间里还有不少的准备工作要做，没有大家想的那么快啊。首先按惯例，军舰不管是航空母舰、驱逐舰、护卫舰、巡逻舰，在首次出海前都要先进行一系列的洗泊测试。在这一环节中包括了数百项测试流程，其中包括雷达是否正常运转啊，舰船武器功能是否正常啊，特殊情况下的电子设备是否会发生故障啊，甚至就连各个舱室的灯泡照明系统能不能用，马桶堵没堵，厨房能不能正常做饭，都是洗泊测试的一环。如果是福建舰，那你还得再加上航母上面的弹射器和电磁阻拦锁能不能正常运作呀。至于航母的主动力系统和辅助动力系统测试，仅仅是其中的第一环。也正因如此，航母开始冒烟不能证明这个航母马上进行海试。那关于这件事情呢，我们是不能着急的，毕竟整个洗泊测试呢是对航母功能的一次大检测，不能省略。当年美国人就是急着让福特级上马，所以省略了大量需要进行的洗泊测试内容，从而导致造出来的航母就是个废物呀。朱姆沃尔特、滨海战斗艇、福特级航母现在都成了美国海军的三大史诗级玩笑了，是证明美国工业落后及体制不行的证据。那所以我理解大家焦急的心态啊，毕竟我也急啊，可有的时候真不是急的事情。那接下来问题来了，既然发动机、预开机不算航母准备工作完成的前兆，那么我们要如何判断福建舰的海试工作临近呢？这里给大家推荐两个判断标准。那第一个判断标准就是航母的舰载直升机起降测试。舰载直升机起降测试一般来说是出海之前要进行的最后一项洗泊测试，在该测试完成之后，航母才能进行海试。主要原因有两个，首先直升机起降测试决定了航母出海后是否具备应急保障能力，毕竟大海的环境比码头要恶劣多，这也导致海试比洗泊测试要危险，什么突发情况都有可能发生，其中包括关键零部件损坏以及测试人员突发伤病。这种情况下海试肯定不能终止，所以就需要直升机回港口拿零件或者是运输伤病人员，从而保证海试工作的顺利进行。所以如果我们看到有一天福建舰上面出现了直升机起降，那么基本上就只剩下一个可能性，洗泊测试即将结束。当然这个方法也不是多靠谱，只能说洗泊测试最后进行直升机起降是一种惯例，也不能排除不遵从惯例的可能性吧。所以还有一个更加靠谱的判断标准，那就是挂航海旗。这个是在洗泊测试完成后，航母准备起航出港前的最后一项准备工作。挂这个旗子就意味着航母本身通过了全部的洗泊测试科目，马上就将启程出港了。这时基本上就能判断航母肯定要出海，不用担心。所以各位老铁一定要有耐心啊，航母的建造工作那不是一朝一夕就能搞定的。